嫂子为了赵家不绝后，竟将她那60岁的好闺蜜介绍给我，并替我定下这门亲事。只可惜天不遂人愿，天灾蝗旱接踵而至。为了填饱肚子，家里能卖的都卖了，哪还有银子去娶亲？最后嫂子一咬牙，打算自己下场，给赵家怀上种，以为赵氏祖宗。迷迷糊糊之中，我只觉好似有一只小手在自己身上游走。小叔，我们生娃，别闹！我下意识地推了一下后，却猛地惊醒，从破木板上坐起。然而话音刚落，一道柔软的身躯瞬间扑了过来。小叔不怕，男人第一次不疼的。大嫂，你这是做什么呀？我一把握住自家嫂子手掌，低声轻吼。高秀秀见状，脸色绯红，眼角还带着几分泪珠，双手却死死扯着我裤子，低声道：“小叔，我这也是没有办法。公婆去世的时候曾握着我的手说，一定要给赵家留下香火。本来嫂子是想着我多替人缝缝补补，攒上几年钱财给你娶个媳妇儿，可谁能想到兵灾荒年接至，你看咱家这样，穷的就只剩下这几面土墙了，媳妇怕是娶不到了。嫂子答应过公婆的，不能食言。何况嫂子想了想，我这副身子，与其便宜别人，不如给了你，至少怀上赵家种，本就是我的责任。”说着，高秀秀的眼角的泪珠不由得滚落，顺着脸颊砸在我手背上，烫得我一时间心头有些发慌。5年前，自己父兄被抢征去了前线，迄今生死不知，而后自己母亲又因为一场病情亡故。5年来，自己嫂子把自己拉扯成人，甚至还将自己的好闺蜜介绍给自己，并定好了亲事，待自己年满18后，下3两银子聘礼娶回来。可惜天不遂人愿啊，兵灾、匪寇、天灾蝗旱接踵而至，为了活命，家里能卖的都卖了，肚子都填不饱，哪还有银子去娶亲？也正因此，自家嫂子这才一咬牙，打算自己下场，给赵家怀上种，以为赵氏祖宗。你怎么不说话？高秀秀仰头盯着我，试图从我眼眸中看出几分支持。嫂子，别忙活了，先从我身上下来吧。听到这，高秀秀更委屈了，眼泪再次哗哗流下。她好不容易才说服自己，没想到我却这般对她。你是嫌弃嫂子是不是？我喜欢你都来不及，哪里会嫌弃？那你为什么拒绝？听到这，我苦笑一声，低头瞥了一眼自己这因长期饥饿而瘦弱不堪的身躯，回道：嫂子，这答案还不够明显吗？如今正值荒年，谁不是忍饥挨饿？特别是你我，饿前胸贴后背，身上乏力至极，连挥锄头的力气都剩不下几分。你说我哪有闲工夫把这力气花费在那事身上？繁衍是生物的本能，可是本来也敌不过现实的残酷啊！齐今儿个在这里浪费体力，倒不如早点睡，省点力气，想想明个怎么从山里找点吃的要紧。听到我这番话，高秀秀足足愣了许久，这才松手，只是眼眸中那股绝望却久久挥之不去。是啊，人都要饿死了，就算是真怀了孕，还能生下来吗？吃不饱穿不暖，即便是怀了，怕也是胎死腹中啊！那怎么办？难道赵家真的要绝后吗？高秀秀双手捂着脸，满是悲痛之色。我正想宽慰几句，但一想到自家的处境，旋即低声苦涩喃喃：穿过来还要饿肚子，也不知道有没有金手指。检测宿主求生意志强烈，当前激活每日情报系统。当前情报1：向西直线距离约5里，断崖下方存在一废弃陈旧陷阱，陷阱内困有一头狍子，左后腿严重受伤，失血过多，已丧失大部分行动与反抗能力，处于濒死状态。风险评估：1，建议携带至少1种钝器前往，路线已标记。当前情报2：向东入荆棘林后西南方向400米处石堆下存在2条坚稳妇，5步蛇，将其捉住售卖给县城药堂，可得一笔丰厚银钱。风险评估高，建议小心，万一被咬中几乎必死无疑。路线已标记。当前情报3：清水湖畔有5斤重甲鱼，沉眠湿地泥里，村里李老才最惜此物，可以此向其换得细面白米。风险评估中，湖畔内淤泥或会陷入身躯，若陷入其中难以脱离。路线已标记。见此一幕，我瞪圆了眼睛，随即欣喜至极。3条情报，3种收获，5步蛇太危险了。至于甲鱼，即便换来了米面也坚挺不了多久，所以要论收获，必须首选狍子。念此，我瞥了眼高秀秀，低声嘱咐了一句：嫂子，你搁家好好待着，千万别随意出去。另外，准备下柴火烧灶堂，咱们待会儿吃肉。说着，我起身抄起家里唯一的铁器锄头，奔着外面跑去。哎，你干嘛去？你可别做傻事。高秀秀被我这突如其来的反应给吓到了，连忙开口道：放心，我心里有数。我摆了摆手，随后也不再多言语，只是撒开了腿跑得更为急速了。约莫半个时辰后，我终于来到了系统标记地。月光下，一个陷阱坑里果然有一团灰褐色的影子在微微颤动。我小心翼翼地靠近，只见一头体型不小的熊狍子侧躺在坑里，右前腿明显不自然地弯曲着，且见其一双大眼睛在月光下闪着惊恐的光，但身子只是微微抽动，显然已经没了逃跑的力气。还真是傻狍子，我心中一喜，这玩意儿胆小，受了惊就容易慌不择路掉进坑里。看来情报没错。念此，我警惕地观察四周，确认没有其他危险后，慢慢滑下浅坑，望着那发出轻微哼哧声的傻狍子，我举起锄头低声道：安心去吧，如今正值深秋，天气将寒，家里正是缺衣缺粮的时候，这狍子一半肉换几十斤杂粮，外加2件布衣就袄绝不成问题，剩下一半肉留着自己吃，也算是补补自己和嫂子这亏空的身体了。赵家沟茅草屋内，高秀秀此刻正对着那染着柴火的锅灶流泪，豆粒大小的泪珠子不停滑落，滴在了其手中正死死捏着一张告示，这上面戳着县衙的官令，这日子到底该怎么过啊？该死的世道，真是一点活路也不给啊！嫂子！忽然一道呼喊声从门外传来，高秀秀下意识扭头一瞥，只见我此刻气喘吁吁地扛着一只傻狍子跑了过来。小叔！高秀秀瞪圆了眼睛，眼眸中溢出了震惊神色，扑通，顺手将傻狍子扔地上后，我拍了拍身上尘土，喘着粗气道：嫂子，麻烦你动手了，咱迅速点把这狍子杀了吃肉。好，高秀秀点了点头，随后擦拭着眼角未干的泪水，拎起一侧早就生锈的铁刀，准备分割。嫂子，你哭啥？注意到自家嫂子眼角闪烁的泪痕，我忍不住询问。小叔，听到这，高秀秀眼中的绝望和不舍一同涌了出来，当即扑过去搂着我脖子，怎么都不肯放开。嫂子，到底咋了？谁欺负你了？我弄死他！不是我有事，是你要有事了。高秀秀此刻抽噎着，将那官府的告示递了过来。官府来了牙叉，给了告示，说冬至之前你要参服兵役3年。什么？听到这话，我瞬时怒了。参服兵役？我爹和兄长就因为参服兵役5年了无音讯，虽说也托人使营前
言去查个信，可得来的却是失踪二字。战场失踪，这意味啥？我比谁都清楚，要不被杀了死无全尸，要么便是被俘虏了。可不管哪条，父兄皆没好下场。按大处律例，一户只出2丁，父兄早就替我抵了兵丁役。这该死的官府，简直欺人太甚，简直是不给百姓活路。我怒火横生，恨不得将这县衙告示扯个稀巴烂。可残余的理智却提醒我不能这么做。小叔，高秀秀抽噎着看向赵明，足足好一会儿，这才猛地咬牙道：“服兵丁役几乎是10死1生，村里那么多人入了前线，活着的人寥寥无几。你是家里唯一独苗，说啥嫂子都不能看你深入险境。我决定了，我要将自己卖身给县里怡红院，换来银子后顶你服兵丁役的税银。”听到这话，我哪能舍得？怡红院那是哪儿？那是千人骑的窑子窝。我就算再混账，也不能让自家嫂子去做这事，否则我死后有何颜面去见赵家列祖列宗，去见父亲和大哥嫂子？不行，我绝不答应这事。可我不这么做，你怎么办？高秀秀眼泪刷刷直流，抱着我的胳膊，不由得紧握几分。嫂子也不想去卖这身子啊，可嫂子真没法子，我不能眼睁睁得看着你去死。看到自家嫂子哭得梨花带雨的样子，我眼眸中带着几分心疼，一边将其脸上的秀发捋至耳后，一边柔声且郑重道：“会有办法的，嫂子，相信我。你看，我出去一趟就弄到了1只傻狍子，要是以后运气好，再多弄几只，不就够卖钱了？你尽是哄我，村里那么多猎户，可是猎到猎物的又有几人？今儿个能有傻狍子，那是运气好，咋可能每天都能弄得到？”高秀秀满脸不信：“会的，嫂子，相信我。顶兵丁役是6两银子，我保证3天之内一定将银子赚够，届时我们两个再好生过日子。”好。闻言，高秀秀点头。咕噜，忽然一阵肚叫声传来，我神色有些尴尬：“嫂子，赶紧做饭吧。”“那你等着，我这就做去。”高秀秀赶忙答应下来。半个时辰后，两人终于吃了顿饱饭，只是两人翻来覆去怎么都睡不着。兵丁役6两银子，我闭上眼睛，口中喃喃，凭借自己的本事，想凑足这银子，无异于痴人说梦。唯一的法子就是借助系统了。倘若系统也不行，那就只有2个法子：一是落匪成寇，二是逃进深山。不过这2个法子最终下场都是死路一条。希望明天系统能给我弄个好讯息。我低声叹了一句，侧身卧睡。翌日，两人悠悠而醒。赵明简单喝了点狍子肉汤，随后便是告别高秀秀，拎着家里唯一铁器锄头，奔着村外走去。出了村后，赵明满怀忐忑地瞥向自己今日最新的系统情报。情报1：左山道西行800米，槐树林下有过往采参人埋藏的行李包，打开后大有收获，风险评估低，路线已标记。情报2：右山道东老刺嫩芽树旁有一只晒太阳的老野狼，风险评估高，路线已标记，慎重出手。情报3：村里赵海兄弟3人为逃避兵丁疫情，准备抢劫勾当，此刻埋伏在3岔道，准备对邻村猎户动手，将其剿灭之后，可得纹银2两，野兔3只，弓箭2套，风险评估高，路线标记成功，宿主谨慎行事。看望这3条情报，赵明无奈摇头。情报2是老狼，狼肉新柴，且一张狼皮不过3000银子，没必要挺身犯险。至于情报3，赵海3兄弟可不是好惹的啊，为了躲兵丁役，竟然对邻村猎户下毒手，但真够狠。这事他可不会掺和，也没本事掺和。如此看来的话，倒是情报1可以去瞅瞅。荒年之前，这湾浙绵延800里的楚岭山脉可存在不少采参人的，随便一只野人参都能卖出好几两银子。这采参人的包裹，想来应不会让我失望。念此，赵明不由得加快速度，根据系统的路线指引，奔着那左山道奔去。1个多时辰后，赵明沿着山道，还真是见到了系统标记的山中的槐树林。面前是一株那高大的槐树，显然是有些年头了。槐树两边一堆干枯的杂草，参差不齐的生长着。见状，赵明微喜，扛起锄头便是不停扒动。随着一点又一点泥土被拨开之后，赵明很快便是见到了一个牛皮包裹，上面还被油纸包裹一层。出来了！赵明搓着手，满怀激动，眼睛直勾勾地盯着包裹。刺了！划开包裹后，赵明小心翼翼地从里翻找着2两碎银子、1小包银钱，还有早就腐烂的肉干，以及被红布裹着的2根人参。看样子年份不是太久，不过20-30年是有的。赵明没有看向那银子，而是捧着那2根人参，呼吸都急促起来。赵明强忍着激动，将1小根参须塞入自己嘴里，感受那股参味过后，一股微热感在体内升起。赵明强压喜悦，赶紧揣兜里。真货，绝对是真货！自己只要能转手一卖，莫说顶兵丁役的银子了，便是家里都能重新布置一下。想到这，赵明也不敢犹豫，将旁边的2两银子一同揣兜里之后，扛起锄头便准备朝着山下跑。时间还够，他得尽快把人参换成银子，换成吃的，心中才安。小明子，啥事跑得这么快啊？见山鬼了！刚至山脚下，突然一道声音猛地从侧传来，仰头一瞥，只见缺了半颗门牙的汉子正一脸欢喜地围了过来。赵明见此，懒得多搭理。按照原参记忆，这家伙叫赵大猫，平日里最好偷鸡摸狗，甚至还多次欺辱过原参。咋不说话啊？是不是怀里揣着什么好东西啊？来，让我看看。赵大猫见此，赵明不说话，只是捂着自己胸口，当即便冲过去，伸手扒拉着。两人撕扯之间，那裹着人参的布包恰巧掉在了地上。人参！赵大猫见此，眼眸瞪得老大，没想到今儿个真是走大运了。2条人参，少说能赚他20多两银子，这得够自己喝多少酒啊！把东西还来！赵明看着2条人参被赵大猫握在手里，顿时眼睛杀意四起。这人参可关乎着他的命。哎，大明，瞧见你这话说的，什么叫还啊？这东西我捡的，那明明就是我的。你小子可别胡搅蛮缠哈，要不然你又得挨揍了。赵大猫丝毫不在意，在他眼里，赵明就是个软怂货，以前自己就没少欺负他，抢他人参咋了？见到赵大猫这副模样，赵明不语，只觉心中那股杀意窝在胸口，不屑不快。大猫，我去你妈的！赵明忽然痛骂了一句，随后手中锄头拼尽自己身上所有力气，狠狠地砸向赵大猫的脑壳。平，正沉浸在收获喜悦中的赵大猫根本没能来得及反应，便被锄头击中后脑，一股剧烈的眩晕感随之传来。见此，赵大猫瞪圆眼眸，嘴巴微张，踉踉跄跄地竖起手指，不可置信地看着赵明。
停！赵明又是一锄头打在其脸颊上，一刹那，赵大猫口中牙齿为之脱落，要说话的被血沫给堵住。狗东西，老子没穿越前被你欺负也就罢了，穿越后还被你欺负，那老子不是白穿越了吗？敢抢老子人参，你也不瞅你配吗？赵明一边骂着，一边挥动锄头不停地敲击，且见那一道又一道骨裂声随之响起。很快，赵大猫的脑壳被砸得稀巴烂，脑浆迸射，气息全无。可即便如此，赵明依旧没放过他，对着脖子狠狠砸下，直至脖梗被砸断后，这才一屁股坐地上，心有余悸地喘着粗气，望着那赵大猫的尸体。赵明不语，只是觉得心中有些恶心。两世为人，他还是第一次杀人呢。不过他一点也不后悔，抢他人参无异于断他生路，不杀他自己怎么活？得把尸体处理了才是。赵明喃喃了一声，强压着那血肉模糊的恶心感，将尸体朝着一侧拖拽，并用锄头草刨了浅坑埋了。山中野兽多，等入了夜后，会有野兽替自己毁尸灭迹的。做完这一切，赵明这才起身，将人参重新揣兜里，奔着县城那走去。县城百草堂内，伙计此时正拨着算盘珠子，口中念念有词：金银花入账3斤4两，黄芪当归入账。一侧的掌柜的听到后，无奈摇头叹气：俗话说靠山吃山，以往采药人多得很，可惜荒年一来，死的死，逃的逃啊！这些普通草药倒是不缺人来弄，可惜这药堂的名贵药却不够用了。小五啊，回头把告示多贴几张，就说我百草堂收名贵药。听到自家掌柜的话，那小二随之放下了手中算盘珠子，仰头道：掌柜的，告示早就贴出去了，可没啥人来啊。以往给咱这送餐的人也迟迟没出现，我估摸着怕是死山里去了。闻言，掌柜的不语，只是摸着下巴沉思。他这百草堂是专做药材生意的，同时也售卖各种鞣制的药丸之类，如今缺了名贵药做引子，那几个救命用的方子就成了空纸。马上年关将至，县城征兵奔前线，另外县外的一支500人驻营都统也会携兵同去，届时冻疮药、金疮药还有治肺腑出血的内伤药，那些军营的百夫不取都会采购，这可是赚钱的好时机啊，绝不能放过。小五，既然县城这告示不够用，那就下趟乡，去个镇上发铁皮石斛、乌灵参、野灵芝、人参之类的名贵药材，给我加钱收。老夫不信，就真收不到。咚咚咚，那掌柜的话才说一半，忽然一道身影忽地闯了进来，仰头一瞥，只见是个衣着清瘦的青年。客官，买药。小五隔着柜台主动打了声招呼：不卖药，我卖人参。赵明举着从怀里掏出的布包，里面正是2根人参。唰，那人参被掏出的一刹那，旁边掌柜的便是脚下生风，瞬间闪到赵明面前，眼睛直勾勾地盯着那2颗人参，随即伸出苍老枯瘦的手指，用指甲在上面轻轻拧了一点碎屑，放入口中，味甘微苦，性微温，是真货。看个头，品相应是35年份左右的野山参，搁这县城里算是个稀罕物了。不错，好东西。掌柜感慨一声，随后仰头瞥向赵明，带着几分和善笑容道：小友，这东西你从何处弄来的？掌柜的放心，来历绝对干净。赵明赶忙开口：好，2根人参，我算你55两如何？非是老夫不给高价，而是你这餐保存的太差，品相不好，若不然还能再提个5两。听到这话，赵明愣了，心中瞬时大喜，55两，这是多大的一笔横财啊！有这笔银子在，不仅能抵了兵役的银钱，自己还能采购大批物资，改善生活。念此，赵明仰头看着掌柜的，郑重点头：好，那就依掌柜的，不过我要小额银票。哈哈，没问题，去取5张10两银票，外加5两碎银。掌柜的咧嘴轻笑，随后扭头对着背后的伙计开口：好嘞。伙计赶忙放下算盘珠子，前去照做。片刻后，赵明接过那几张银票，心中有种说不出的激动。这银票虽轻，却比人命还硬，有他在，自己便能和嫂子过上一些好日子了。以后要是还有好的药材，尽管送过来，你放心，我这百草堂给价绝对公道。好，我记下了。掌柜的告辞。赵明点头，随后抱了抱拳，便扭身离去。旁边的伙计小五则是小声嘀咕着，心中带着几分不爽。一个穷皮破落户，瘦得跟竹竿似的家伙，也配拥有这些银子？掌柜的，你看咱们要不要找人？小五话说一半，便举起手掌，在其脖子上轻轻一划，其意思不言而喻。听到这，掌柜的摸起下巴上的胡须，轻轻一捻，片刻之后，这才摇头低叹：没那个必要，50多两银子而已，不至于冒这个风险。况且这小子是大大咧咧的跑到我这百草堂的，倘若没过2天死了，被人给发现了，我这百草堂的口碑不就差了？如今正值大肆收购药材的时候，咱可不能因小失大。是，掌柜的，小的受教了。小五赶忙恭敬点头，下去忙你的吧，老夫也该制作药丸了。这2颗人参再能制成不少养生丹呢。那些搁战场上受重创、急需休养的将军们，就缺这个。等回头城外的领兵都统来了，老夫卖他10两银子一颗，50多两本钱，转手就是7、8倍利润。掌柜的咧嘴一笑。出了百草堂之后，赵明并没有任何犹豫，便是直奔米粮店。粗粮、细粮皆是购置了一担，此外豆油坊还走了一圈，顺便又去了趟木匠房，采购了2张木床。先是付了定金，待木匠房将床送至赵家沟后，再付剩下的款。另外，天冷了还需购置几床棉被，自家嫂子身上的衣裳也得多购置几件。做完这些，赵明又顺带买了2把匕首，一把揣怀里，一把则是绑腿上，同时又去买了包辣椒粉灰，藏在袖口。县城里人多眼杂，自己一个人买这么多东西，保管不会被人盯上，多准备一下也算是有备无患。一通购物之后，赵明啧了啧嘴，10两银票已经被花去大半了。不过还有最重要的东西没有购置，这么多东西他可背不动，得买辆车才是。念此，赵明便走向了一处市集。如今这个年头，能有辆普通的驴车，便丝毫不亚于后世百万豪车。若是能有牛车、马车，那更是不得了。莫说搁村里，便是搁镇上都能挺直腰板。毕竟有这车在，哪怕什么不干，仅是替人送货，都是一项不错的生计。而购买车大概3种方式：一为牛马市，多在县州城靠城门处，或者是部分交通要道上，这类基本就是平板木车，套上个牲畜；二为独有的车匠房，有人精心打扮各种款式，并帮寻合适的牲畜。不过这是最耗时间的，价格
也不便宜，3便是牙行了，他们消息最灵通，专注于二手车马户、屋宅消息售卖，并且还提供相应的保障，当然价格也是最贵的。赵明买车也没啥要求，只要能载物就行，胃可真大啊！见此，赵明忍不住蹙眉，这车市上行人不少，各种牲畜粪便堆积，也没个专门人打理。一番看下来后，赵明也没看出个所以然来，随即将目光瞥向了一侧裹着破袄、斜靠在一头黑驴旁边的老者身上。这老头倒是老实些。念此，赵明主动搭话道：“老汉，这驴怎么卖？”那脸上带着褶皱的老者半耷拉着眼瞥了下赵明，他扯着破锣嗓子喊了句行业黑话：“叫驴4岁口，老车肯着，丁调不二价。”赵明一听，瞬时尴尬起来，这话他也听不懂啊。见状，老者哪不知道赵明是个不懂行的畜，旋即来了精神，拍了拍旁边的黑驴，公驴没阉过，4岁大，买了之后送旁边的老平板车，车子走路不偏，倒是轴会响，一口价钱14两。老汉能便宜点不？后生没这规矩，你上来直接问价，我有喊了不二价就不会降，除非你明天再来。当然，你若是会摸秀，咱们倒是可以商议。不过你明显不懂行规，怕是也不懂怎么看驴。按行规说多少那边就是多少，若是我改了，就是坏自己规矩。不过你放心，我喊这价绝对够地道，你尽可转悠一圈再来。只是你多问一个，说不得就会被人多惦记。毕竟这年头2两银子就能要人命，何况是10几辆。听到这话，赵明愣了一下，随后瞥向左右，沉思片刻之后，这才仰头带着几分恭敬道：“老汉，这是15两，不用找了，还请您老点个醒。”那老汉一愣，随即一笑，倒也没拒绝，只是将银子揣自己包里。你虽愣了点，倒也不算笨，这市集鱼龙混杂，哪怕是这最便宜的驴车都得10几两银子。若是能偷摸吃黑，办他一手，够一家子1年口嚼。你啊，莫行业里的人带，丢钱倒是小事，就怕遇到心黑的丢了命。说到这，老汉声音压得更低了些。你出了集市后，注意看有没有没心有志的人跟着，或者是尖嘴猴腮、穿着青布破袄的人跟着。若是有，说明你被盯上了，你自己啊，小心点。老汉，我可不想看到我这驴车明儿个又出现在这市集上，等待着新卖家。言罢，那老汉扭头对着不远处坐在平板车的汉子扬声道：“三儿，给这小兄弟套上车，送他出市。”赵明扭头瞥了一眼，只见一个体型壮硕的汉子拉着平板车套在了黑驴上，牵着缰绳，提着鞭子递给自己：“走吧，我送你出市，多谢壮士。”闻言，赵明赶忙道谢，跳上了车。片刻后，赵明在这壮汉的护送下离开集市，并将自己购买的东西一股脑地搬上了驴车。路上小心些！壮汉嚷嚷了一声，随后便大步返回了市集，跑到自己亲爹面前：“爹，送走了。走吧，采购点东西，咱也该回去了。”老汉点了点头，随后双手背后起身准备离去。只是在离去一刹，几道不怀好意的目光甩了过来。见状，老汉当即笑了：“三儿还真有意思，有人把咱爷俩当时了。”闻言，那壮汉不语，只是默默握紧手中的竹竿，眼眸微眯瞥向左右：“爹，上次杀得不够狠，这次你别阻止我了吧？谁想送死，你杀谁便是。”说完，老者默默地离开。不远处，几名汉子互相看了一眼，倒也没多言语，只是目光看向左侧眉心带痣的中年炮哥：“您看，那老东西不好惹，暂且不必管。老七，你和我一块走下，其他人继续搁这盯着，能偷则偷，能抢则抢。”是。县城外驾车的赵明此刻被拦下，那守门的查理在骑车上不停地翻腾着，即便是赵明塞了些铜钱，依旧不肯放骑过去。见状，赵明蹙眉，事出反常必有妖啊！好了，能走了。忽然，一位查理出声喊了一句，正心中思考如何办的赵明心中大喜，赶忙应下，抽着皮鞭赶驴行走。然而，就在赵明离去的时候，2道身影悄悄出现，其中一道正是眉心带痣，明显就不是好东西。在路过县城门时，那叫做炮哥的中年不忘对守着城门的2名查理使了个眼色。见状，查理微微一笑，一切不在言语之中。干这勾当，他们可是老搭档了，每日驾车出城者几乎都是老面孔。倘若遇到生面孔，只需拖延住2炷香时间。若是有急事的人来，那便放行。若是炮哥这种群人，抢劫成功了，家里必定会出现2两银子抽头；若是抢劫败了，也干他们这群查理的事，毕竟他们又没参与抢劫。当然了，拖延2炷香时间，还没急事人来，说明驾车的人没成猎物，他们亦会正常放行。这小子驴车上摆的货不少嘞，回头分咱们点，没问题。听到这，那炮哥赶忙点头，旋即加快速度奔着赵明赶去。而另外一边驾车的赵明则是拼命抽动皮鞭，可惜这黑驴本来就跑不快，如今又拉着这么大一辆车，速度更慢。娘的，小子站住！见此，后面跟着的炮哥还有老七当即就急了，加快速度狂追。眼见那2条人影已追至身后，赵明把心一横，低喝一声，给自己打气：“曹，拼了！”说罢，赵明猛地拉住缰绳，从驴车上跳下之后，又胡乱从怀里一掏，一包用旧布裹着的铜钱哗啦散落在地，又飞快扯出一张折得发软的10两银票，往那堆铜钱上一扔，随后带着假装恐惧、一丝颤音：“好汉，有话好说，钱您拿去买酒吃，放我离开，如何？”那为首的炮哥在几步外停住，一张带着疤的阔脸，带着几分狞笑。只见他先瞥了眼地上的银钱，闪过几丝贪婪，正要去捡，却见一阵风刮至草丛中，随即暂息捡钱的心思，直勾勾看向赵明：“你小子挺上道啊！不过你的钱老子要，你车上的货老子也要，你的命咱也得要，不把你宰了，回头你去县衙敲捕鸣冤，咱兄弟们还活不活？老七，你动手，我捡钱。”闻言，那个被叫做老七的瘦高个子应声窜出，手里的短刀划过一道寒光，直奔赵明而来。赵明瞳孔一缩，扭身便向路旁的乱草丛扑去。跑，嘿嘿，你跑得掉，老子管你叫爷！老七满脸不屑，跟着跳了过去。然而就是他追赶一刹，原本撒腿狂奔的赵明却突然扭身，那藏在袖口中的辣椒粉趁机甩出，直扑老七面门。啊，我的眼睛！老七猝不及防，下意识地捂着自己眼睛哀嚎。见此，赵明没丝毫犹豫，怀里的匕首早就被其握住，毫不分说地对着那老七捅去。老
七只觉得腹部剧痛，下意识想捂住，然而下一刻匕首被拔，又重新插入了其咽喉，一瞬间温热的血瞬间涌出，顺着脖颈沾湿了衣裳，其身躯意识直挺挺地摔倒在地。赵明见此，上前夺了其手中匕首，便是直奔那炮哥奔去。只见那炮哥正撅着屁股在草丛里扒拉着，在捡到银票一刹，正欣喜之时，却听到老七一声惨叫。正等他起身查看之时，一柄匕首猛地扔来，炮哥仓皇一躲，扭头一瞥，只见赵明正在自己背后不远。好小子，居然能杀老七，有点本事。赵明不语，只是再次甩出一柄匕首，还来！炮哥抬手挥刀就将其击飞，随后一脸不屑：“老子练过功夫，你这种把戏算个屁！把戏，再吃我一飞刀！”见此，赵明大吼一声，从袖口中掏出一物，狠狠投掷而去。切，没用的！炮哥满是不屑，依旧抬手一刀准备击飞。然而就在其屁中一刹，想象中金戈撞击声并没发生，反而是一团辣椒粉迸发，扑他个满面，疼辣两种感觉顿袭全身，其泪水一时瞬间横流，甚至忍不住打起了喷嚏。而赵明见此机会，哪里会放过？那藏在其小腿上的匕首当即拔出，对着炮哥腹部就是一刀，噗呲，遭受重创。那炮哥身躯下意识僵直了一下，亦正是这片刻，赵明一刀在穿胸口，直接毙命。望着那部老气后尘被自己两刀捅死的炮哥，赵明冷哼一声：“功夫有个屁用，一包辣椒面就解决了。”赵明不屑地吐了口唾沫，随后匕首又搁那炮哥的脖子上捅了一下，确保死透之后，这才扭身将先前被躲开的那两把匕首给捡了回来。刺了！随着赵明匕首轻轻滑动，男人身上的棉衣便是被划破。赵明伸手在两人的怀里不停地摸索着，果然还真是摸出了一些铜钱，小心翼翼地数了数，足足得有100多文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一个令牌，那不知被盘了多久，四角都有些包浆圆润的令牌上墨迹斑斑，镌刻着黑虎2个字，黑虎帮。见此一幕，赵明微微蹙眉。黑虎帮乃是苍山县小有名的帮派之一，帮众据说有近100人，平日里除了收2条街的保护费之外，还会干一些偷鸡摸狗的事情。县令之所以不把他除掉，一是因为这黑虎帮每年会从帮派里挑不少人去顶兵丁役人数，二是因为黑虎帮主会孝敬不少银子，自己父兄没上前线之时，时常会打猎入城卖，那时候可没少被敲诈勒索，也算是替我父兄出口恶气了。赵明喃喃低语，就是可惜了，这两人竟也是个穷逼，怪不得把主意打我身上呢。赵明再次小声嘀咕了一句后，又将地上的尸体拉到草丛中，左右环顾，发现无人察觉之后，这才一屁股跳到驴车上，甩着鞭子奔着赵家沟而去。月色正浓，倾洒在大地之上，晃晃之间，隐约可见树影错落，寒鸦挂之鸣。此刻秋风高卷，时下寒霜，也正因为冷，夜空乌云稀薄，月下黑夜路显得极为亮堂。即便不打着灯笼，这回家的路却也清晰可见，无非是走得慢了些。是啊，那略带啃轴的车子在黑夜里晃动起来，显得极为刺耳。赵明眯着眼睛，嘴里含着买的蜜饯果脯，望着那即将到的赵家沟，心里有股说不出来的悸动。如今家里有肉，身上有钱，车上有粮，还有个顶润的嫂子，掏心掏肺的伺候着自己，马上就能过上好日子了。虽说这日子比起前世而言不能比，可至少自己也重活了一世啊！突然，走动的黑毛驴喊了一句，发出了一声怪叫。正享受着嘴里甜味，幻想未来的赵明突然一惊，下意识地摸了下袖口，2把匕首已是入手，仅剩下的一包辣椒面已是悄悄被划出了一道小口子。倘若情况不明，那只能辣椒粉赢。嗨可，大哥慢点，二哥受的伤太重了，还有我胸口怕是骨裂了。一侧突然传来了低声细语音，扭头一瞥，说话的正是穿着破衣布袄且还在不停咳嗽的赵帝。见状，赵明一惊，赵海、赵天、赵帝这3个孪生兄弟可不一般啊！按照系统情报所显示来看，这3个家伙怕是袭杀了不少人，如今受伤，估摸着也是抢别人的时候被人家给打伤的。想到这里，赵明心头闪过一丝紧张，这几个人可都是亡命之徒，手里面可沾染着他人的性命，可不少累，自己得小心一些才是。忍着点，等到了家，阿爹和阿娘那边有金疮药，等挨过了这一晚，明儿个咱们再去城里找医师去。那赵海瞥了一眼自己的弟弟，小声的宽慰道。说话间，其不由自主的偏向自己肩膀，上面还正插着一把刀，此刻他也不敢拔。这一次他们收获不错，3个人顶兵丁役的税银基本上是凑齐了，至少接下来几年是有安生的日子过了，自家爹娘也能好生伺候着，不至于饿死在这荒年里。老三，我背着。谁？正等赵海要搭手时，忽然其警觉性的朝着旁边瞥去，只见一头驴车此刻竟是晃晃悠悠地奔着这边跑来，看样子似乎也是要去赵家沟的。海哥，这么晚才回来，是有事啊？你是赵明？见到有人打招呼，赵海当即瞪大了眼睛，满目不可置信。赵明和自家的寡嫂是村里的顶穷家伙，你们谁不知道他们穷的都快要卖屁股了？这怎么一晃眼的功夫，居然还拉着一辆驴车回来？我该不会眼花了吧？赵海揉了揉眼睛，喃喃道：“大哥，你没眼花，这小子还真是发了财了。”旁边的赵帝小声地嘀咕着，眼眸中带着几分贪婪之意。赵海自然知道自家弟弟是什么意思，倘若真能抢一波的话，自然再好不过。只是这儿已经靠近赵家沟了，万一要是走漏了风声，那自家3兄弟的名声可就是臭了，就连爹娘保不准都得受连累。而且赵明父亲在世之时，和自己家老爹还有过一段交情。最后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那便是他们3个伤的伤，残的残。况且如今赵明虽说嘴上打着招呼，可脸上却满是警觉，可手里却像是握着什么东西，而且这身上还带着点淡淡的血腥味。由此可见，这也不是个省油的灯啊！对他出手，怕是未必讨得了好。赵明兄弟，你这摇身一变成地主了，哪发的财呀？能不能带哥哥们？哈哈哈，这东西可不是我的。倘若我真有这驴车，那也就好了。赵明打了个哈哈，随后将话题一转，时间也不早了，我也该回去了。诸位回见啊！摆了摆手之后，赵明便是驾着驴车从几人的面前经过。只不过赵明的眼睛却是一直死盯着3人，那藏在袖口中的匕首依旧紧握。只要这3人有啥风吹草动，这辣椒粉必定会洒出。而赵海3兄弟也同样和赵明直视着，只等赵明身影越走越远之后，这才摇头低叹：这小子还真和以前不一样了，竟然这么警觉。再警觉又能如何？赵帝一脸不屑，等咱兄弟伤好了之后，有的是时间干他一票。咱爹以前一直念叨天上龙肉最香，地下驴肉
肉最馋，回头把这毛驴宰了给咱爹吃，板车拉镇上贱卖，就不信没人要。老三说的没错，老二赵天也为之点头。那小子必定发了横财了，这么大的财，他哪里能把握得住？要我说，只能咱们兄弟把握才是。嘿嘿，二哥说的对，等把赵明那小子解决了之后，他不还剩下个寡嫂吗？大哥正好你没媳妇嘞，把他嫂子给拿下，岂不正好？此话一出，赵海心中一动，显然是真动了这心思。赵家沟，此刻的高秀秀早已将饭食做好，斜靠在门槛之上，眺望着远方，像是期盼着夫君归家的妇女一般。都已经这个时辰了，怎么还不回来？可千万别出什么意外才是啊！高秀秀喃喃自语，情不自禁的双手合十，口中不停念叨着：赵家的列祖列宗保佑，保佑赵明千万别出意外啊！可是赵家唯一的独苗了。咯吱，正等高秀秀嘀咕声刚落一刹，突然那车辆的砍轴声随之响起，高秀秀顿时变得紧张起来，情不自禁的握起了旁边的木棍，眼睛朝着旁边侧去，死盯着那声音发出的地方。片刻过后，一辆驴车随之出现，驴车上赵明正笑着摆手：嫂子，我在呢。赵明见此一幕，高秀秀瞪圆了眼睛，然后下意识地跑了过去，手掌不停地在毛驴的脑袋上抚摸着。驴车？你哪里来的驴车呀？不仅是驴车呢，嫂子你瞧，我还特意买了很多东西嘞，有吃有喝，有用有穿的，多得很呢。咱们先进屋子里去。听到这话，高秀秀不可置信的眼睛直勾勾地盯着赵明，这些都是咱的？是啊，全部都是咱的。嫂子，咱们以后可以过上好日子了。此话一出，高秀秀顿时眼泪在眼眶中打转，随后化作豆粒从眼角处滑落，摔在地上。太好了，祖宗保佑，真是祖宗保佑啊！说着，高秀秀抹着眼泪，最后双手合十，对赵家中灵位处念念有词道：赵家列祖列宗在上，儿媳妇高秀秀一定给你们多烧纸钱。自家嫂子如此作态，赵明也没阻止，只是颇为心疼的帮着自家嫂子擦拭着眼泪。别哭，嫂子，饿了吧？走，我早就做好饭，就等着你回来呢。哦，对了，你这兵丁一税银可准备好了？要是没准备好，明个咱就把这驴车拿去卖了。早就备好了。嫂子，你瞧。赵明赶忙将自己剩下的银票掏了出来，望着那数张银票，高秀秀更加震惊了，双手带着颤抖，慢慢接过，借着月光放在面前细细打量一番之后，忍不住倒吸凉气。真的，全部都是真的。赵明，你究竟是怎么弄来的？放心吧，钱来的都是干净的。我哥山中转悠之时，看到了2根人参，转手一卖，这不就有了银钱了？不仅如此，嫂子你瞅，我在这车上还给你买了不少衣服呢。衣服？你乱花什么钱啊？咱这家庭冻不死就成，你得把钱省下来多备着，以防万一啊。听闻这话，赵明当即摇头，不行。高秀秀扬起脑袋看着赵明，却见他胆子大了起来，一把握住自家嫂子的手，另外一只手则是从其腰处向怀中一搂，手掌不偏不倚，正印在其左臀上处。此时的2人紧贴着，赵明居高临下，呼吸喷在了高秀秀脸上。你这是干嘛啊？嫂子，我保证以后让你过上能吃着肉和粮食的日子。嫂子知道了，你把我放开。高秀秀羞红着脸，一把推开赵明，奔着屋子里跑去。嫂子，别跑啊，快帮我一块，把粮食搬放地窖里，其他东西拿到屋里再说。明个还有宋木床来，届时咱就不用挤破木板睡觉了啊！高秀秀去而复返，有些不可置信，还买了木床？那是当然了，会不会太高调了？如今村里面大家伙都穷得好好的，突然间咱家就富了起来，保管不会有人心里嫉妒，半夜干坏事啊！听到这话，赵明一愣，不由得想起来村里人的德性，恨人有，笑人无，随即也蹙起了眉头。不过扭头一想，自己有系统在，要是真有什么风吹草动，系统应该会给自己提示。念此，赵明便宽声安慰道：嫂子，你放心吧，一切有我呢，不会有什么事的。片刻之后，2人将粮食搬进了家中地窖，然后又生起了火，煮了一锅稀粥，配上那狍子肉，2人吃的是有滋有味。嫂子，我特意给你买了衣服，回头你换上。饭后，赵明小声道：净花那个钱。高秀秀嘴角说着，可心里却格外的甜。先前他已经摸到了赵明说的衣服，顶好的布匹制成的衣服，比起以前他出嫁时做的那衣服还要好。此刻他心里甜得很，有种说不出的欣喜感。给嫂子你花的钱，哪怕是再多也是应该的。嘿嘿，赵明嘻哈笑了一声，随后扭头瞥向了窗外，忽然道：嫂子，我看天气也变冷了，光睡木板也不成事，要不咱们把木板拼一块，铺上被褥搂着睡，至少暖和些。听到这话，高秀秀愣了一下，眼睛瞥着赵明。之前家里是穷的叮当响，为了给赵家传后，他这才给自己做思想工作，想把身子给了赵明，生下血脉。可如今家里不缺银子了，真要给赵明，倒不是不愿意，只是他有点怕别人说闲话了。想到这，高秀秀纠结起来，半晌时分，这才小声嘀咕道：我去试试衣服了。说罢，高秀秀离开，赵明则是摸了摸脑袋，片刻后这才叹气：算了，等把家里收拾好，再提要求也不迟。再说了，我这身体也没养好呢，要是3秒就缴了械，那不是要丢死人？念此，赵明便是不再多言，只是默默地铺着被褥去。而另外一边，那隔着墙的茅草屋内，铺着干草和一层碎布缝合的褥子上，早就换上衣服的高秀秀，此刻红着脸，半扭着头，瞥着被稻草帘遮住的门扉，在久久不见赵明身形后，这才小声嘀咕道：有贼心没贼胆，枉费我劝自己了。念此，高秀秀低头看着自己特意准备的一块白布，这块布早就已经氧化泛黄。昔日赵明大哥娶自己时伤了身子，故而迟迟没能行房，这块原是打算垫屁股下，准备沾针结血以验身的贞洁布，就这么一直留着了罢了。来日方长，守着身子那么多年，高秀秀从没被别人碰过，但自打说服自己要给赵家留下血脉之后，她便已经打定主意，这身子得给赵明留着。小心翼翼地将这贞洁布收好之后，高秀秀躺在木板上，眼中看着窗户，不由得走神，心里情不自禁地幻想日后和赵明的生活会是如何。这小子有了贼心，胆子却不够。
翌日，秋风呼呼，寒霜起，那破门吱呀乱响，清晰可听。原本还想缩在木板上好生歇息的赵明悠悠睁开眼睛，一股淡淡的肉香混合着面香随之传来。起了床后，奔着灶房一看，高秀秀正揉着面团，饿了吧？今早咱做肉面夹馍，正巧咱家还剩下一些野菜，我一块剁碎了，揉了进去，用这荤油这么一炒，香得很。你待会儿多吃点。闻言，赵明笑着点头，心中顿觉甜蜜至极。咚咚咚！忽然一阵急促的敲门声随之传来。二明哥，听到这敲动声，赵明闻之一愣，自己带着几分好奇，上前扯开了门窗，只见一个流着鼻涕的半大小子，此时正用那发黑油亮的袖口擦着鼻子，仰着脑袋道：“六狗子，啥事儿啊？二明哥，有人找你嘞，你瞅瞅，赵老爷府上吧。”旁边一道笑声随之传来。赵明扭头一瞥，只见一辆驴车之上放着不少的木头板子，还有2张竹皮席子。老汉，我姓董，是专门替县城里李家铺子送货的。您昨个搁那留了定金，今儿个天没亮，我便起来收拾了。您来瞅瞅，2张榫卯木架床，白送2张竹皮席，对不？赵明一听，赶忙上前在那驴车上扫了一眼，随即笑呵呵的点头，还真是。快，赶紧进来吧。好嘞，赵老爷，您说这床安在啥地？老汉，我现在就给您安上。先去西屋，就安在那木板旁边。好嘞，还请您稍后哈。董老汉一听，当即笑呵呵的回到驴车上，在自己肩膀处披了个破布坎肩，随后将那榫卯木板床朝着屋子里面搬去。而旁边那半大的小屁孩只是仰着头小声嘀咕着：“二明哥，你发大财嘞，居然都用上床了，这可是有钱人家才能用的。我娘说了，这2张床少说的3、4两银子嘞。”村口好多人正议论你呢，说你不会过日子，有点钱就骚包，学人家睡床。他们说你还不如花个120文，托人给家里弄个泥土炕呢。听到这话，赵明一脸平静，村里嘛就这德性，穷山恶水出刁民，再正常不过了。特别是大家都穷得好好的，自个儿却突然间报复，嫉妒心上来了，谁不说风凉话？都是谁说的？有3婶姑，有6婆老，还有3舅公和4娘子。六狗子摆着手指头，小声嘀咕。说完，六狗子仰头，一副乖巧模样。二明哥，你真是发财了吗？我听说你家还有驴车呢。赵海说的，想起昨夜遇到的那3兄弟，赵明蹙眉反问了一句：“是啊，我估计村里啊，马上就有人找你打听这些东西咋来的了。”闻言，赵明冷笑一声：“打听这些逼玩意儿，起的啥心思他能不清楚？无非是想从他这弄点便宜占呗。”六狗子，谢谢了，以后还有什么消息，尽管可以偷偷的告诉我，二明哥绝对不会亏待你的，听到了吗？放心吧，二明哥，我都懂。见状，六狗子赶忙点头，鼻子不停的吸动着，眼睛直勾勾的盯着自家灶房那儿，显然那锅里的面香和肉香馋得他快不行了。饿了是吧？行，走，咱们吃饭去。二明哥，这有些不太好吧？六狗子搓着自己的鼻子，可是眼睛却十分诚实的盯着灶房呢，有啥不合适的？有。赵明笑呵呵的拉着六狗子奔着自家走去。片刻后，六狗子抱着一张肉饼大口啃吃着。嫂子，待会儿给安床的老汉也来一张。行，我记下了。高秀秀倒也没拒绝，微微点头，随后又像是想到什么，你今儿个还出去吗？要不我给你备着点干粮。闻言，赵明不语，只是心神沉在了系统之上，心中默念一句：系统打开今日情报。今日情报1。傍晚时分，村西头大槐树内缩藏着，主角可听到意想不到的消息。风险评估5，缩藏地点已标记，请提前缩藏。今日情报2。山中塘道内有一只下山的钓鹅白金虎，于青石小溪处喝水小憩，将其捕捉之后卖于县城药房，可得大批银两。风险评估极高，主角有9成9的概率完犊子，请慎重行驶。当前路线已标记，携带帮手或可增加成功率。今日情报3。花阴村李寡妇家此时正闹饥饿，她准备翻找丈夫葛邦海遗物售卖，遗物中有一本破军18式刀法，该刀法与宿主极为契合，勤学苦练可1日千里。风险评估中，李寡妇长相可人，丰腴犹存，其同村懒汉王四早就垂涎，欲得刀法或惹王四。当然路线已标记。看到系统所蹦出来的3个情报，赵明眼眸微眯。情报2，这肯定不能去了，自己要赶去，那不是成自助外卖了吗？倒是这破军18式可以琢磨一下，既然那李寡妇穷得揭不开锅，那自己给她些吃喝便是。沉思片刻之后，这才猛地仰头看向自家嫂子道：嫂子，我还真需要出去一趟，麻烦你替我准备点东西。啥东西啊？粮食，粗粮、细粮都少拿些，我有用处。行。见状，高秀秀赶忙颔首前去准备，而赵明则是顺手又拿了一块肉饼塞六狗子怀里。六狗子，拿着吃去，你记得替我多打探打探村里人说的闲话。谢谢二明哥。见此，六狗子眼前一亮，一边道着谢，一边将肉饼小心翼翼地揣进怀里，随后握着没吃完的半块饼，继续啃着，奔着门外走去。而赵明则是回屋，将先前没用完的辣椒粉重新塞回袖口，又将匕首绑在2条小腿上，怀里又揣着一把，以备不时之需。花阴村道路较为平坦，周围有着不少枣树和东杏，甚至还有看到一些火鸡果树。在这个吃不饱的荒年，这些东西可以说是救命之物。按理来说，这些枣果早就该有人偷才是，可偏偏却没人敢偷。至于原因，自然是因为偷的人已经被吊死挂起来了，甚至隔着老远都能看到风干的人皮骨轻轻舞动，隐约间更是有几分臭味。对此，赵明早有耳闻，这片果枣林属于花阴村的叶花阴家。据说这片果枣林是专供叶家制作果脯酱和枣泥用的。花阴村里饿死之人不知道几何，究其原因，自然是因为这叶家各种想方设法霸占强买土地，种植枣林啊！突然，赶车的毛驴叫唤了起来，想奔着旁边的枣林走去。见此，赵明当即便是一皮鞭抽在这毛驴身上，同时低声呵斥道：“死驴，真是烦了你了，给我赶紧走！”吃痛的毛驴很是不忿，随即痛叫着不跃前行，晃晃悠悠，总算是来到了花阴村。村口，数个彪形大汉手持棍子出力，袖口还缝合着一个叶字袖口。站住，干什么呢？走亲戚！赵明微微一笑，花阴村里都是穷家伙，能有啥亲戚给你走？你小子该不会是胡扯吧？我瞅瞅，你都拿啥玩意儿了？怎么，啥时候进你们花阴村都要受盘查了？你们可比县城的衙役架子还大。赵明见此，神色淡漠道：“嘿，你小子想特么被打是不是？”那一名彪形大汉当即
即就怒了，手中的棍子猛地举了起来，低声一喝：“知不知道这是哪地方？花阴村，叶家说了算，小的不行了。”阿武把棍子收起来，别这么放肆，你看人家小兄弟驴车上还放着粮食嘞，铁定是走亲戚的，让他过去吧。突然，那彪形大汉身侧的一名青年低声道。见此，大汉冷哼一声，让开了路，直待赵明奔着村里走去，背影越来越小时，这才嘀咕道：“四少爷，干嘛这么放他走？他驴车上的东西明显是送人的，咱若是想要，回头挨家搜不就是了？反正如今花阴村也只剩下16户，还不是任由我们揉捏？那为啥不把那小子一块抢了？驴车可值不少钱呢。”听到自家仆从这么问，叶家四少爷直翻白眼，没好气道：“那小子手里握着刀，而且说话时候一脸平静，明显就不怕咱。这种人啊，要么是狠人，要么就杀过人，咱们犯不着和他硬拼，万一死了多不好。”此话一出，那彪形大汉一愣，哈哈，少爷说的是。村内，赵明自然不知这一切。此刻他正驾车奔着系统所标记的李寡妇家迅速奔去。少顷间，赵明拉着缰绳停下，望着前方院落，颇为惊诧。独门独院，居然还是青砖白瓦盖成的。赵明愣了下，这样的人家能缺吃少喝？不应该啊！带着好奇的赵明纵身一跃，很快便是跳下了屋子。随着手掌轻敲，很快紧闭的屋子里随之向内被拉开。一个两鬓消瘦却难掩一丝气质的女子为之不解询问道：“不知道阁下想找谁？请问这是葛邦海家吗？你认识我丈夫？”李寡妇瞪圆眼眸，她丈夫战死疆场都快1年了，迟迟都没见过有人来，如今竟有熟人过来，当真不可思议。不算认识。赵明摇头，我是为葛邦海手中的刀法而来。说着，赵明指了指驴车上的米面，低声道：“嫂子，你留着刀法没用，不如给我吧。那米面是我送你的礼物，若是你想要钱，我兜里倒是还有几两。”听到这话，李寡妇一愣，随后忍不住捂着面容痛哭起来。这下可把赵明给吓坏了，好好的哭啥啊？他也没说错话啊。嫂子，这别让人整误会了。你要是早点来，该多好啊！李寡妇眼泪瞬间浸透了金口，颤声痛哭：“娘，是不是坏人又来了？”正等赵明疑惑时，却见一个和遛狗子差不多大小，手里拎着菜刀的孩童跑了过来。嫂子，这是……不好意思，我一时间控制不住。李寡妇抹着眼泪道：“快进屋里来吧，胡子，去帮忙把驴车上的东西搬下来，我去拿东西去。”“哎，娘，我这就去。”那孩童点了点头，赶忙帮忙将驴车上的东西搬回屋里。片刻之后，赵明坐在桌椅上，面前摆着的是极具年代感的一本册子，上写破军18式。你要的就是这个，瞅瞅吧。李寡妇低声道：“嫂子，多谢了。”赵明翻看了一下，心中大为满意，赶忙点头：“您看，您还需要些什么？我这身上还有几两银子，都给你如何？”闻言，李寡妇沉默片刻，随之叹道：“我要银子没用，自1个月前，我们这华阴村就是叶家说了算，华阴村的那些土地几乎都被他们给占了，剩下的那些人没活路，要么跑了，要么就加入叶家当奴仆了。如今就剩下10几家老弱病残，孤儿寡妇还靠着以往的余粮过日子。可即便如此，那些叶家也不肯放过我们，时不时过来抢些东西，又或者是占咱们这些人的身子，以欺辱咱们为乐。至于说报官，两边村口被看着，东西两侧又是叶家枣林，咱若是一出门就会被盯上。”说到这，高秀秀仰头看着赵明，苦涩道：“你给我的这些东西，我藏不了多少，就会被他们给抢去的。我啊，不是没想过逃，可外面怕是更没活路。小兄弟，银子我不要你的，你把我儿子带走如何？只求你给他一口饭吃就成。”听到这，赵明愣住了，沉思片刻后，却为之摇头：“嫂子，我家也无余粮，实在抱歉。大荒之年，他可不会给自己身边养一个拖油瓶子。”闻言，李寡妇神色有些落寞，随后苦涩一笑：“也罢，那就这么着吧。刀法你带走，银子我不要。你给的粮食够多了，1个月后你再来一趟。若是我们娘俩饿死在这，麻烦你给我们收个尸。”听到这话，赵明心中颇为无奈，叶家他可碰不过，至于说带个不熟的拖油瓶在身边，他也做不到。念此，赵明起身微叹：“嫂子，实在抱歉，明日我会给你报个官的，究竟能不能成，怕是只能听天由命了。”说完，赵明便将怀里的银子一块放在桌上，搁院角处挖个坑藏起来吧。倘若县衙那边真管了这事，兴许日后还能用得着。娘，为啥我们不跟着一块走啊？一侧的阿武不解道：“一块走？走不了啊！”李寡妇心中苦涩，他们怎么可能走得出去呢？他让自家孩子出去，是因为阿武身体小捆在车底下，保不准能躲过去。可那车就这么大，岂能躲2个？哐当！正等李寡妇话落一刹，突然紧闭的院门被人一脚给踹开，下一刻，一道浑身酒气的人影怒气冲冲地跑了进来。“娘的，门外驴车是谁的？特么的，寻我王四的娘们儿，找死是不？”见状，李寡妇脸色微变，那阿武的孩童更是愤怒，小手压着菜刀，他可没忘记这个王八蛋欺辱过自己母亲。“是不是你，小子？你也不打听打听我王四的本事？你特么想给鸟润润，也不知道换个人。”那王四骂骂咧咧，虽说李寡妇不是他女人，但被他睡过了，那就是他的祸了。甭管李寡妇愿不愿意，可若有其他爷们敢打主意，那就是犯他王四出头。他王四虽是游手好闲之人，可搁叶家那一帮打手里最能打啊，一挑7、8个都不在话下。这黄年头，谁能打谁就留弊，若不留弊，他又岂能只有睡了李寡妇，别人只能眼馋。哎呦，四哥啊，这不误会了吗？赵明见王四一副魁梧的样子，当即咧嘴笑了起来：“是我啊，小赵啊，我们2家可是亲戚啊，小时候我还搁你屁股后面转悠嘞。”啊！醉乎乎的王四听到这，顿时愣住了。小赵，自己小的时候有这个玩伴吗？我们认识，当然认识了。你看，我这还有你娘送给我的东西嘞。赵明笑着扯开自己衣怀，王四儿则是探头过去一瞥。然而就在他靠近的一刹那，赵明的袖口猛地一抖，那早就已经拆了口的辣椒包瞬间飞洒过去。一刹那，王四便被击中，双眸剧痛，身躯本能的控制不
不住猛打喷嚏。也正是趁着其打喷嚏的这个间隙，赵明藏于身怀中的匕首已然是脱壳而出。且见冷光一闪，那带着赵明全力的匕首刀锋直直扎进王四的腹部，紧接着又顺势一脚，刀锋将其腹中长皮硬生生绞断。下一刻，王四闷哼一声，胸口藏着热气混着血沫涌到喉咙，纵使闭着眼，但是其大手还猛地捏住赵明的臂膀，想要用力将其撕开。然而他腹部剧痛，却让其双臂颇为无力。噗呲！见此，赵明抬腿，朝着右腿小腿处那么一抹，一柄匕首又被其拔入手中。下一刻，不偏不倚正中另外一侧腹部，扑通！连续遭受2次致命攻击，那王四身子就重重栽倒在地，再没了声息。然而还没等赵明抽回匕首，却见一旁的阿武怪叫一声，猛地冲了过去，拿起砍刀对准那王四的脖子，便不停挥砍。只见其小小的身躯带着极大的怒火，拼了命的甩动，叫你欺负我娘！一刀接一刀，一刹那血液横飞。赵明默默得看着这一切，倒也没拒绝，只是默默的看着，只等那阿武小小身躯累得气喘吁吁抬不动菜刀时，赵明才默默的将尸体拖拽到驴车上。嫂子，尸体我带走了，关我会替你报的，能不能成那就看命了。说完，赵明也不再多言语，只是驾着马车奔着花阴村口而去。而村口之处，众人则是在默默等待着。哎，那小子出来了，大家快看！忽然那彪形大汉开口，众人猛地扭头瞥去，下一刻脸色忽变，眼眸之中带着几分震惊，因为他们清楚看见那驴车之上不知何时竟多了一个人的尸体。见此一幕，众人无不震惊，而赵明则是一脸平静。他知晓这群王八蛋心里想着什么，而赵明拉着尸体的目的也很简单，就是2个字：威慑。有这尸体在，这帮狗东西铁定会老老实实，绝不会敢造次。至于原因，但不是因为他，而是他会扯大皮。王四，那是王四的尸体。一名叶家打手当即蹙眉低声道：好小子，杀叶家的人还这么敢光明正大的朝着外面拉尸体，这是把咱们当死人了。忽然，一名叶家打手低声轻喝，眼眸中带着几分震怒之色：四少爷，咱们要不要出手？过去瞅瞅。叶家四少一挥手，众人赶忙围了过去。赵明则是不慌不忙地将手中匕首扔在一侧，嘴角上扬，带着几分嘲讽道：怎么想替这人报仇？小子，跑花阴村杀人，你是吃了雄心豹子胆了？听到这话，赵明扭头一脸平静，心中带着几分不屑冷哼：我杀人自有法度，此人调戏我大楚边军左帅麾下山自营都统一双，自然该杀。啥？一听这话，在场众人无不瞪大眼睛。左帅，山自营，李寡妇家的男人不是已经嗝屁了吗？而且迟迟都没送抚血金来，所以他们才敢放肆。这怎么隔这么久还来人了？你是军队人？叶家四少不可思议道：禀自营百夫，你能是百夫？闻言，叶家四少不可思议道：赵明不语，只是指着尸体，这家伙身手不错，只可惜被我2招毙了命。至于脖子那凌乱的伤口，则是李嫂子儿子所致。山自营中像我这般存在，共计107人，此外还有800老兵，3700历经多次战役活下来的府兵。我能升百夫，就是从这些人当中一步步打出来的。诸位如果觉得我有水分，大可一试。当然，尔等也可以用点阴招弄死我。不过我山自营的弟兄，还有左帅麾下的2名2品正将，怕是少不得过来讨个说法。听闻这话，叶家四少脸色大变。这年头谁权力最大？皇帝？屁！他也只能在帝都及周围2道管用，除了这2道，其他地方这皇权可就大了去了。至少他鞭长莫及管不了地方兵权。如今真正有本事的、腰杆子硬的，多是管兵之人。那些手握兵权的将军、身侧亲卫都是披甲持利刀、持弓可就马的猛人。失旗，只要失旗，便可轻松毁村灭镇。这年头得罪军队而被偷摸灭了的人可不在少数，即便是一些世家都不敢轻易得罪。自己所属叶家也不过是搁镇上作威作福，和军队碰，那纯属是鸡蛋碰石头找死。兄弟，你说话是真的吗？叶家四高秀秀少吞咽着口水，眼眸中带着几分恐惧。赵明懒得搭理，只是默默撂下4个字：好自为之。说罢，赵明手中皮鞭一甩，抽在黑驴身上。很快，黑驴晃晃悠悠离去。望着赵明离去的背影，在场众人默默站立。四少爷，咱要不下个狠手，灭了他！蠢货！闻言，叶家四少当即痛骂了一句，双眸中满是怒意：你他娘的是要把咱们害死不是？得罪军队，不仅你完蛋，我们整个叶家都得完犊子。这种事情宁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。再说了，这小子能一人不声不响的宰了王四，说明他本事不低。真要打起来，这个逼崽子要是只盯着我捅，我问你，那咋办？我听到这，众人顿时语塞，不知该如何回答。四少爷，那您说这是咋办？咱不是占了李寡妇家的那点地吗？就当争他的，回头我跟我爹说一声，把银子补齐。另外，平日里你们把裤裆给我管紧了，别动什么不该动的心思。那李寡妇要是出村，派人跟着就是，只要不是入城报官就行。况且咱这距离县城好几十里山路，他要真想报官，怕是腿脚也走不到。再者说，通往县城的2个岔道驿站上都有我叶家人长期守着，就村里剩下的那10几户将种，你觉得他们能有这本事？见叶家四少这么说，旁边几人纷纷出声恭维：四少爷安排的少，果然是智谋过人啊。而另外一边离开花阴村的赵明，则是扭头瞥向后方，已逐渐消失在眼帘之中的村庄，喃喃自语：李家嫂子啊，我也只有这点本事啊，非是我不肯带你儿子出来，而是我不能。倘若暴露，他们必定以为我和他们过不去。如今我扯虎画皮，狐假虎威，想来应该能震慑他们一段时间。有我给的粮食、钱财在，应该能过上一段安生日子。待日后我便强了，自会救你脱离苦海。说完，赵明便甩动皮鞭，让毛驴加速行驶回赵家沟。倒不是赵明现在不想去报官，而是他不能报官。一旦报官，县里衙役必定会让他一起跟着前来核实，届时自己假冒军队的身份便会暴露。毕竟军队和地方官员那可是从不对付的，军队行事向来霸道，可能会求到地方官员头上去呢。若是暴露了，怕是会彻底得罪叶家，届时李寡妇怕是有生命危险。再者说，赵明也不清楚县太爷人品如何。如今正值荒年，大楚皇朝对下面掌控力越来越弱，百姓早就被压得苦不堪言了。各地官员可尽贪，时不时压榨百姓皆是常态。倘若叶家早就给县太爷那边塞了银子，自己主动报官，那不是自投罗网吗？
驴车晃晃悠悠，没过许久之时，便已回到了村子里。回家将驴车塞回去之后，赵明小心翼翼地跑到了系统所言的槐树洞里。说起这个槐树洞，已经有了不少年头了。自打赵明出生时，这树就一直存在。以往灾年受饿时，这槐树长出的叶子和花朵，便是大家伙饱腹的口粮。不过很可惜，这些年过去，树已经枯死大半了。赵明默默地将身子藏进去之后，随之等待。他很想知道，待在这里将会给自己带来什么样的好消息。随着日落黄昏到来，夜色忽暗之时，窸窸窣窣之间，很快一连串的脚步声随之而至。原本藏在槐树洞里面，已经快要熟睡的赵明，猛地睁开了眼睛，随后又悄然竖起耳朵，听着外面说的话。老李头，按照咱们之前商量的来，那必须的呀。上头说了，要捐这个冬寒税，边境的将士们苦寒缺袄，可不得问咱们所税。对了，老赵，你说那让他们捐多少？老李头扭身看向旁边的黑衣老汉，上头要求捐2000银子，咱们让他捐3000银子就是。若是有人拿不出来，嘿嘿，让他们自己卖身入衙行去。倘若不愿意，那咱就给他再指一条明路。啥意思？老李头不解，村里百姓也都穷得快当裤子了，能有啥明路可走啊？那黑衣老汉却一脸平静，嘴角上扬淡笑，咱们村里不是多了个暴发户吗？倘若大家伙不想出银子，那不如就让这个暴发户出呗，找个理由把那高秀秀进猪笼，赵明嘛乱棍打死，这剩下的资产铁定足够缴纳税银了。这可是对整个村子都有益的事，你说哪些人能不同意？听到这话，那老李头不语，只是摸着自己下巴的山羊胡子沉默。片刻之后，这才猛地一拍大腿，眼眸悠悠道：咱们赵家沟是你们赵氏宗族说了全，如今你是宗族的族老，也是赵家沟的村长，你说话确实管用，一切依你就是。不过给高秀秀进猪笼，总得有个由头吧？听到这话，那赵老头哈哈哈一笑，我为宗族族老，可决定族中大事。那高秀秀不守妇道，和自家小叔子媾和，有违人伦纲常，故而村中决定将其进猪笼。至于赵明那小子，则是挨棍受罚。当然了，挨棍期间倘若那小子受不住，一命呜呼，那也怪不得人哦。此话一出，老李头啧了啧嘴，老赵还是你行啊，听你的，那咱就这么着。不过这高秀秀不能就这么解决了，进猪笼太浪费了，他那模样卖给县中窑子必定大赚。正巧我子侄搁县李翠姨楼那当差，回头托他问问，要是行，那就用麻袋裹了，用驴车拉城里卖了，事后银子你我2家分，如何？没问题。听闻此话，一侧赵族老脸色笑得合不拢嘴，如此一来，自己又能多分好几两银子嘞。行，那就这么干。明儿个一早，你召集人宣布收税的事，到时候肯定家家抱怨，届时我再从旁开口提赵明家的事，大家伙都不是傻子，只要把这事提出来，他们知道究竟该怎么去做。槐树洞里，将这一切听在耳中的赵明，双眸之中那股愤怒的杀气难以掩盖。他自家嫂子从没得罪过任何人，好不容易靠着自己双手双脚发了点财，得了点银子，没想到却被人惦记，而且惦记他们的不是别人，正是他爷爷的堂兄弟赵氏的宗族族老，还有那个李老头，更不是好东西。平日里笑眯眯的一副和蔼可亲的样子，谁能想到私下里竟是如此龌龊不堪？幸好今天他听了系统的情报，缩在这槐树洞里听到了对话，若不然他还被蒙在鼓里呢。老李，咱们商量好之后，你那边出了几个人啊？我这边出几个人，趁着夜色闯进他家，把2人一块绑了。至于他家的驴车，还有其他的银子之类的，回头统一折算。粮食嘛，咱们2家就别要了，给动手的那些崽子们分一分。至于高秀秀嘛，约束一下，别让那些人起了贼心。那小寡妇性子烈得很，倘若真来硬的，保不准她撞墙自杀，回头可就不好卖了。老李头一听，笑眯眯的点头，放心好了，多大点事儿，咱们又不是第一回这么干了。赵董家的，还有李四家的，不都被咱们这么收拾过？不就是因为收拾他们2家，咱那孙子才有资本搁县学里面读书啊？听到这话，那赵族老也是笑呵呵的点头。虽说如今正值荒年，家家受穷，家家挨饿，可保不齐就有人运巧，搁山里面捡到了宝，入了财。一般面对这情况，若是那家人听话，回到上交点钱财，那也就罢了；要是装聋作哑，自己偷偷用，不孝敬他们俩，那就有的是法子整他们。整死之后，全家钱财皆落到他们俩老头身上。这些年来被他们整死的，又何止李四2家？他们2家的大儿子早搁县城里买了房子，讨了活计。他们之所以不愿意去县城享清福，一来是去了之后家里的田地没人打理，二来嘛，若是去了，就没法子从赵家沟这群泥腿子身上榨财了。希望这一次咱俩能多捞一些，要是捞得足，回头你我年底进城看孩子的时候，翠峰楼咱摆一桌。放心吧，老赵，赵明的小子敢买车，那铁定是手里有不少银子才舍得。你我啊，就大把银子朝怀里揣吧，哈哈哈。此话一出，2人皆是情不自禁的大笑起来。然而他们笑声未止，一道不合时宜的声音却从后方的树洞中豁然蹦出：呵呵，猜你们怕是揣不到了，刀倒是有现成的，来，我帮你们揣怀里。老李头和赵族老顿时被吓了一跳，猛地扭头奔着后方一看，却见月光之下2道寒光一闪，紧接着胸口一痛，回头一瞥，2把匕首不偏不倚，正扎在他们的心窝上。噗呲，2人心脏瞬间停止跳动，从那伤口处喷出细小的血液，直刺赵明脸上。赵族老下意识地捂着自己心窝，声音嘶哑，带着结巴死盯着赵明，眼眸中既是惊诧又有不甘。而赵明却是神色平静地用力转动刀刃，伴随着剧痛传来，赵族老向后一仰，笔直倒下。见此，赵明猛地拔刀，随后对准那赵族老的脖子又是一击，在确认彻底毙命之后，这才将目光看向旁边同样重伤的老李头。赵明，别动手，都是老赵提的点子，别杀我啊，我愿掏钱赎罪，你别动手啊，千万别。噗呲，老李头扯着嗓子大声嚷嚷着。然而下一刻，赵明却依旧一刀直接毙命，根本没有半分犹豫。呸，2个老逼灯，若不是担心村口有人看到，我怎么可能会让你们死得这么痛快？一边痛骂着，赵明一边上前伸手，在2人的怀里不停地摸索着。然而一番摸索之后，却是啥也没能摸到。赵明惊呆了，瞬间勃然大怒，当即抬脚对着2人的脑袋各自踹了一下。半文钱都没踹身上，老子给你们俩收拾，怕点好处也没捞到啊！嘴是如此骂骂咧咧，赵明手上速度却不慢，直接将2人拉进树洞里。至于杀2人的匕首，赵明则是揣兜里时跑到赵海村侧，用2块石头压着，还不忘在上面撒点土掩盖。做完这一切之后，赵明这才奔着自家走去。
茅草屋内，高秀秀点起了以往从不舍得的油灯，一脸期盼地坐在门外，身上穿着赵明买的新衣，像是叛军而归的妻子，眺望着远方的黑夜。嫂子怎么不搁屋里坐着，跑到外面来了？这秋风吹得多冷啊！忽然一道熟悉的声音响起，高秀秀猛地一扭头，颇为诧异道：“你咋没从正面过来？”听到这，赵明顺势一愣，赵海家在他家左侧，为了嫁祸给赵海，他还特意绕了一圈，回家肯定是从左边过来，而不像往常那样走直路奔家来。路是被狗撵了，气不过跟着追了一下，踹了一脚，所以这才饶了下村里路过来的。高秀秀一听，顿时扑哧一笑，随即带着几分嗔怒：“多大的人了，还跟狗一样较劲？嫂子看看有没有被咬伤？怎么有点血味啊？哥山上逮兔子时被兔子血溅的，那兔子嘞？不是说了吗？路上被狗撵了，铁定是被狗抢啊！什么被狗抢了？哪家的狗啊？不行，明儿个我就挨个骂！群杂二种，人教不好也就罢了，连狗都管不好，不骂翻他们祖宗18代，都对不起那只兔子。”见到自家嫂子如此泼辣一面，赵明无奈苦笑：“搁农村就这样，温尔贤淑，那铁定受欺负。不过自己杀了人，明个铁定闹翻了，还是别暴露自己夜里出去比较好。嫂子，不说这些了，我都饿了，有饭吗？有啊，肉饼，还有熬的稀粥。走走走，嫂子给你盛饭去。带着油香味的肉饼，配上热腾腾的稀粥，搁这荒年里给个新郎官当也不换啊！”此刻，赵明吃饱喝足后，心里不由得感慨道：“咯吱！”忽然，紧闭的屋门被打开，赵明扭头一瞥，不知何时，自家嫂子竟是捧着一盆热水，晃晃悠悠来到跟前，眼眸中带着几分柔色道：“累了吧？嫂子给你泡泡脚，你再上床歇着去。床上我给你铺了2层被子，特意晒过了，暖和得很啊！”赵明一愣，正想推辞一下时，却见自家嫂子已经低头把自己鞋子给脱了，按在了盆里，感受那股独属于女子手指才有的柔软和温热。赵明向后一仰道：“真舒服啊，嫂子，谢谢了。瞧你说的，如今你是家里当家的，伺候你不是应该的吗？”高秀秀莞尔一笑，随后手指低下，轻轻揉搓，而赵明不经意间正好瞥见自己嫂子低声时，好似有2只兔子咕噜。见此，赵明下意识。高秀秀浑身一激灵，倒也没反抗，只是俏脸红红的，随后低着头继续给赵明按着脚。赵明见状，再次吞咽口水，便是想大胆一些时，突然门外传出了一阵急促的叫喊声：“二明哥，快出来，出大事了！”听到外面的敲门声，赵明的眼眸中露出一丝无奈，心头忍不住一声低骂：“哪个王八犊子坏我的好事？”高秀秀听到外面的声音，也瞬间回过神来，随即一把抄起赵明的胳膊，用旁边的抹布擦拭：“嫂子，在这等着，我听外面的声音好像是遛狗子的声音，我出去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”撂下一句话后，赵明便是奔着外面走去。随着门窗打开，只见那吸溜着鼻涕的遛狗子，此时正仰着脑袋道：“二明哥，出大事了！李老头还有赵族老死了，现在大家伙正举着火把商量该怎么找凶手嘞。”什么？听到这话，赵明双眸中露出无比惊骇之色。好好的，他们2个咋死了呢？不清楚啊，我听他们2家的人说李老头和赵族老半夜要出去解手，结果一去不回。正等他们出来寻找之时，却看见村里野狗拖拽着尸体，后来上前一看，却发现原来是他们2人。我听四舅公说，他们2人是被人给杀了的，谁会和他们2个老头过不去啊？不清楚呢，反正事情也闹得挺大的，全村都被惊醒了。如今大家伙说给他们2人准备后事，这不，你也是赵氏子侄，所以特意找你一起帮忙，应该的。不管咋说，都是一族之人。赵族老在世的时候为人极好，德高望重，如今不幸遭奸人所害，我这做晚辈的，怎么着也得为他的后事添一份力。赵明小鸡啄米似的点头，随后扭身对着高秀秀嘱咐了一句，便和遛狗子一块奔着村里的祠堂走去。祠堂之内10几个燃烧的火把照起，男男女女老老少少加一块，也有30余口，旁边还有几条被乱棍打死的野狗，那狗的嘴巴里还粘着几个布条丝和血肉渣子。而祠堂的最中间2张破木板上，此时躺着2具尸体，尸体上面用破旧的尘布盖着，纵使隔着老远都能闻到浓郁的血腥味。那李老头的嫡子李有田此时正满含血泪的跪着，而旁边赵族老的2名子侄则同样如此。赵明靠近之后，心中不由得感慨一声，死的是真惨啊，被野狗咬的是面目全非。赵明，你看什么呢？忽然一道声音从其背后响起，赵明一扭头，只见是赵海，当即摇头，一边揉着眼睛，一边用力搓出几滴泪水，故意装着哽咽道：“昨儿个还是好好的人，今儿个就阴阳2隔了。赵族老可是我的四爷呀，我看他死样死得如此惨，我心里难受啊。”说着，赵明直接扑倒在地上，失声大吼，还带着腔调一哭一唱：“四爷爷，你怎么就这么忍心，扔下族里子侄，扔下我那几个叔伯呢？你睁开眼哦，看看我这侄孙，看看大家伙呗。”旁边众多村民见状，闻者落泪，听者伤心，一个个都不由得赞叹：“二明是个孝顺的孩子，赵族老若是泉下有知，死了也心安了，还能有晚辈这么惦记着。”旁边赵明一听，差点没绷住，泉下有知，死了心安，这老东西假如真活过来了，自己保证再宰他一次了。二明别哭了，还没到哭的时候呢，赵族老儿子搁县城呢，回头咱还得等他回来，想法子操办。旁边有年长的村民上前出声劝道，赵明依旧不为所动，且嚎啕大哭，只等眼睛被搓得实在挤不出眼泪时，才故意抽噎道：“谁杀的？我四爷呀，不清楚啊，村外都找过了，连个血迹都没看到，也不知道是不是村里。”一位村民摇头回应，只是话说半截，却被旁边的同伴出声呵斥：“胡说什么呢？李老头和赵族老德高望重，哪个得了失心疯会对他们动手？”听闻这话，周围围着的诸多村民中有几个年老的却是眼眸闪动，心中嗤之以鼻。那赵族老和李老头是什么德行？他们之间几十年的交情，又岂能不知？只不过平日里在外人面前装的人五人六罢了。实际上龌龊事干得太多了，村中记恨他们俩的人可不少，保不准就是村里人杀的，这是绝对不能这么算了。忽然，一侧跪着的李有田猛地起身，眼眸猩红道：“不把凶手找出来，我爹死不瞑目！明儿个我就挨家挨户的搜。”此言一出，在场众人脸色微变，这话可是把村里的所有人都给得罪了。他们本是好心，趁着大半夜不睡觉帮忙弄灵堂，结果却被怀疑是凶手，这谁能受得了啊？然而此时正处于愤怒状态下的李有田却一脸郑重道：“
道：“诸位叔伯兄弟，别怪我李有田不近人情，我爹横死，做儿子的若是不找出凶手，我还配当人吗？”有田，老李死了，大家伙都难受。可是你这话把咱们大家所有人都给怀疑了，那不是打我们大家伙的脸吗？忽然，村里面又有一位李氏族老走了出来，论兄弟关系，他和老李头还是堂兄弟。他说这话，李有田铁定得听。三叔，我李有田咬着牙，心有不甘。你想开口时，却见这位李氏族老拄着拐杖敲了敲地，人死了。最重要的是入土为安啊！不管咋说，明哥这灵堂必须得搭起来，不说大操大办，这该有的仪式却不能断。至于你爹的死，明日一早就前去报官吧，等衙役来了之后交给官府去查，总比咱们两眼一抹黑要好，你说是不是？此话一出，李有田沉默了。自家三叔说的话一点都没错，他李有田可没有什么资格能够挨家挨户的去搜查，这件事情只能去报官处理。行，那就这么着吧，麻烦大家帮忙布置一下了。说着，李有田起身对着众人一跪，用力一磕，按村里规矩，这一跪一磕给了，受了的人就得搁后事上帮忙，多大点事，这不是应该的吗？众人都跟着出声，那咱趁夜去把2个棺材坑先挖好，我也去弄点木板拼成棺材凑合着去，我去拿白布折孝挂菜校服，我家里还有点干白菜精米，我去弄个死人饭先插上。村民们议论纷纷，各自帮忙去，哪怕是赵明都跟着用斧头劈了点柴火，忙活到天微明时分才回去歇着。翌日，柔软床榻上，赵明蒙蒙睁开眼眸，一股肉香味传来，起身后，只见高秀秀正在灶房里做着饭。醒了，昨个忙活的太累了吧？要不先回去歇着？没那必要。闻言，赵明果断摇头，我没啥累的。对了，嫂子，今儿个你要过去帮忙吗？李家人挺多的，倒是不需要我去帮忙，毕竟多帮忙一个就得管人家一顿饭。至于赵族老，听族里说等他县里的儿子回来后才做决定。如今尸体虽也搁灵堂，但没啥人问啊，他哥村里不是还有子侄吗？赵族老的媳妇把着家里不少钱银呢，死活不肯把钱交给自己2个侄子去忙葬礼的事儿，唯恐那他们偷偷摸摸的把钱给贪了。对了，我听说你昨个哭得眼泪巴巴的，赵族老对咱家有恩吗？公婆在世的时候也没听说过呀。嗨，我那不是装样子吗？眼泪又不要钱。虽说我很不耻村里那帮老东西，但基本人情世故还要懂的吗？咱不能让人挑出理来说咱不懂事啊。高秀秀一听点了点头，村里就讲究这个，虽穷的叮当响，平时关系紧张要死，没少张家长李家短背后议论，可真沾着血缘亲戚了，人死了你还真得装样子，要不然得被人戳着脊梁骨骂，没有人情味儿。对了，嫂子，中午不用等我打算去趟镇上。行，那你银子够花吗？完全够用，放心吧。赵明笑着道。嘱咐完之后，赵明卷着几张自家嫂子做的肉饼，很快离开了家。出了家之后，赵明便是将目光重新放在了今日所更新的情报系统上。今日情报已更新，情报1。黑山峰水灵侧向西行于半里之地，可见一废弃土峰，将其拨开之后可得乌灵参。风险评估5，当前路线已标记。温馨提示：情报2，左山道之处枯木大树旁静后，可见野兔2只。风险评估低，野兔被野兽追逐，但对宿主而言并无大碍。情报3，小溪潭2道沟子断石处藏匿大量灵蛙，可下竹篓捕捉。风险评估5，当前路线已标记。看到今日系统的3条信息，赵明先是一愣，随后嘴角不由自主的上扬，露出了浅浅的笑容。3个情报全部都是好东西啊！第一个乌灵参，那就更不用多说了，其药用价值那可是极强的。这玩意儿除了能补肾滋阴、养肝、治焦虑、安神之外，还能祛湿健脾、缓解风湿疼痛。一般来说，这玩意儿基本上只生长在废弃白蚁巢穴之中，并且还得要在湿度和温度适宜的情况之下，才能够滋生出特殊的菌群，从而长成乌灵参。除了山上之外，部分花生地里也有可能会出现乌灵参，只不过花生地里的乌灵参一个个只有大拇指头那么大，而且出现的概率也是极低的。前世赵明就了解过这东西，不过很可惜，他并不知道这玩意儿之前，反而把它当成了喂鸡的杂草。后来知道时，却悔不当初。当然了，乌灵参那也得分品种的，后世听说有存在数万元一斤的野生品种，就如牛黄一般。若是真牛黄比黄金还贵呢，若是人工牛黄，那就不值钱了。就是不知道那里的乌灵参品相如何，而且也不知道县里的药堂收不收。赵明喃喃轻语了一句，随后甩了甩头，便驾着驴车继续奔着镇上走去。至于进山，他倒是不急。如今正值荒年，有的时候进了山，危险不是来自于野兽，而是来自于人。他得去镇上买些东西，准备。另外还得去一趟铁匠铺，给自己购置修炼破军18式的刀。想到系统说自己和这刀法十分契合，赵明也忍不住便激动。毕竟谁年轻的时候没有一个当大侠的梦啊！啪！随着皮鞭轻轻一抽，那拉着车的黑驴不满地哼叫了一声，便晃晃悠悠地拉动着人奔着青川镇而去。镇上人影稀疏，显然荒年时刻大家都穷，没啥人买东西。不远处一家铁匠铺此刻传出了叮叮当当的声音，不少坏了的铁锹、锄头，甚至还有篱笆拿来修复。除此之外，旁边还挂着一些斧头、菜刀、剪刀之类的玩意儿。赵明拉着驴车走去后，仔细瞥了一眼，这才对着那赤着上身的中年汉子道：“叔，你这有兵器不？”“兵器有啊。”听到这，那打着器具的大汉当即擦拭着额头上的汗水，笑呵呵地指着旁边挂着的几柄矛头，那可是用10段铁打造的，保证耐用，只需要寻个榆木杆套装上去，甭管是插野兔、炸野鸡，又或者是和什么豹子、野猪对抗，保管够用。赵明仰头瞥了一眼，矛头黝黑，表皮还带着几分粗糙，看来这个世界的锻铁技术也不怎么低，不过倒是比旁边这些农具的用料要好上一些。矛我不需要，有刀吗？要大铁刀。啥？此话一出，那打铁的汉子当即愣住了。这年头铁可是珍贵玩意儿，一斤生铁就20余文，而且还限量。
将生铁打成熟铁，得100多文，所耗的柴炭人工可谓是费时费力。而一柄铁刀，少说也得7、8斤，关键打造出来之后，还得再加上人工费，哪怕是最便宜的刀，那也得值个1、2银子向上。正因此，就连官府那边的衙役所配备的制式长刀都极为稀缺，不少衙差手里拿的都只是长了铁皮的棍棒。毕竟这年头，1、2银子能买的东西太多了，足以够一家老小好几个月的口嚼。怎么没有？赵明蹙眉，有怎么没有啊？你等着，我这就给你拿去。那打铁的铁匠撂下一句话后，赶忙奔着铺子里面冲去。没过一会儿，还真是捧出了一柄铁刀，铁刀约有4尺长，在那刀柄之处，甚至还留了铜。铁刀的刃锋倒是有些锈迹，不过看其厚度倒是舍得下料。怎么样，这刀还可以吧？闻言，赵明咧了咧嘴，这刀砍到人的身上，保管让人给破伤风。掌柜的，你是欺我年幼好骗是不？这也叫刀？客官，你别看这刀模样不怎么地，可是这用料绝对够扎实。虽然说锈了一些，不过我待会儿就给您磨好。这样，我再免费送你一个刀套，你看成不？听到这铁匠这么说，赵明摸索着下巴思考片刻，随即又在铁匠铺子打量起来。除此之外就没别的了吗？嗨，这年头有几个人舍得来这打刀啊？能打2把匕首就不错了。这把刀还是镇上李二家托我锻造的，他儿子从小习武，非得想上战场拼个前程。结果呢，天意弄人，李二一家下乡走亲戚的时候运气不好，遇到了下山虎，一家子死的连渣都没剩下。当初锻造的时候，虽是拿了他的定金，可这后面的尾款收不上来，我自个儿还朝着里面搭了不少银钱，可把我心疼坏了。客官，你若是需要，我保管给你便宜价，绝不会亏了你1两300文，你把东西拿走，如何？你放心，这用的绝对都是实锻铁，除非你是磕到了什么石头上，要不然保管耐用。见这铁匠絮絮叨叨的说着，赵明沉思片刻，竖起一根手指，1两银子再加100文，成我就拿，不成我立刻走。见赵明砍得这么狠，铁匠有心还想再讲价，然而见赵明毫不犹豫的扭头就想上驴车，一把将其拉着，十分肉疼道：得，您这价呀，都砍我心头上去，别让我着急收本钱了，卖给您得了。您搁这坐着，我这就帮您把刀好好收拾一番。对了，刀鞘别送了，送我个铁锹吧。放心，下次我铁定还光顾你这。见赵明这么讲，铁匠嘴角微抽，他想反驳，可又怕赵明甩脸色，不要刀了，也只能暗暗吃下这个亏。黑山道，高阳照，本是秋日高风起，午时便见正阳暖。啧，以往昼夜温差虽大，却也不似这般。按时令来算，这秋日最后的暖天过去，怕是要彻底变寒了。家里也得多添点粮食，再购置些熏干，还有和嫂子的几身棉服、棉鞋。如今家里富裕了，也得购置个火盆才是。念此，赵明便是不由得加快了速度。驴车他寄存在山下一户人家，舍了3文钱看着。那人家见他背铁刀，便绝不好惹，故此也没敢动坏心思，拎着刀，背着篓，扛着锹，赵明缓缓而行。没过多时，便是涌到了黑山道口。按照情报中所记载的，默默搜寻着，很快，一个废弃的白蚁巢穴便进入赵明的眼帘之中。嘿，还真是找到了！见此一幕，赵明心中大喜，赶忙便朝着那巢穴中涌去。只见其高高举起了铁锹，对准那巢穴用力的一铲，废土便开始飞扬。连续挖了20余锹之后，一个空洞随之出现。只见一个个如同地雷一般黑乎乎、圆鼓鼓的玩意儿，此时正缀着生长着。乌灵参！看到这一幕，赵明心中大喜，个头这么大，想来品质也应该不会差。说着，赵明用铁锹摘下一个后，放在自己的手里来回的掂量着。片刻之后，这才满意的放下，摸索着自己的下巴，若有所思。乌灵参，先看品质，再看个头。一般来说，实心沉水类型强于半沉半浮类型，而最差的便是空心漂浮类型。在他那个世界，其中品质不同，价格差可达100倍。他手中的这乌灵参，不敢说是最好的，绝不会差，就是可惜他手里的这玩意儿是鲜货，晒干之后怕是没多重了。念此，赵明低吁一气，左右察觉四下无人时，这才开始动手将乌灵参全部摘下，而后又前往第2个情报地捉灵蛙。灵蛙肉嫩极香，且其中母灵蛙肚子内的血蛤油又是最优美容补品之一，其价格仅次于燕窝，号称软黄金。前世他就吃过，酱香之后味道极美，如今也算是有口